两位好。老师好。一段21年的婚姻，看似一直以来都很平静，但其实你们生命当中的一次转折，就是这个二宝的来临。对于女人来说，生孩子是很敏感的一段时间，你所有的这个思维水平、激素水平都不一样，你会对所有的事物的感受都加倍，所以生完孩子以后，开始重新的思考你的人生，甚至连幸福，谢谢。这个李大哥好啊，李姐好。你好。刚才在两位这个整个的这个对话当中，李大哥一直在强调，我不是没有上进心，我有上进心，但这个上进心要怎么体现出来呢？我觉得核心问题是在李大哥您这儿，因为我觉得李大姐真的不容易，现在她一个人要养儿子，要养女儿。如果您的再一次回归，是不是真的要确定再要继续养您？就是怎么样让我们能够感受到您的上进心的这种存在感？所以我觉得这个才是最至关重要的问题。希望两个人可以继续走下去，但是核心问题在您这儿，看您怎么做调整。只能送您两个字儿：加油。好，谢谢李老师。生活不易，夫妻要同舟共济。